打呼噜第一个啊，我们苗族啊，先讲瓜，我们苗族的这个，你们去买一个什么呢？这是我们苗族经常用的一个叫铜勺。工艺课有绝招啊！工艺课有绝招。我现在给你讲的就是绝招祖传秘方啊！工艺课我现在给你讲的是祖传秘方。第一，你可以到拼多多去买一个铜勺啊，很便宜的，10几块钱。我们先打呼噜，今天晚上你们就去试啊！你们去试有没有效果啊？像不像我说？我也不敢吹牛100%，任何病都不敢说100%啊！我跟你讲的是，你相信照做，你就是小白也好，你就是一个高手也好，只要你相信我，你去照做打呼噜啊！我们第一个分享打呼噜，第一步我们怎么做呢？拿着我们的勺，在我们这个眉心啊，我们的这个天目中间这里往上刮，怎么刮呢？你看啊，不要放油啊，在我们的脸上不要放油，怎么刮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做9下啊，推9下。什么样的勺子？就是我们舀汤的，买一个铜的啊，铜的啊。我不是在推销我的，你到拼多多、淘宝都有卖的，是铜的就行了。对，必须是铜的。如果你没有铜勺，你买一个铜钱也可以，铜钱也可以啊。推我们的天目，就是眉心，推9下，推4个9下，4个9下啊，4个9下就是36下。好，推36下，然后我们来推哪里呢？拿一支大头笔给我。给我一支大头笔啊！王老师，用刮痧板可以吗？刮痧板，我觉得铜最好。木质的刮痧板还是？不是木质的，砭石的。铜的刮痧板可以吗？可以。铜的刮痧板是可以的。可以。看好啊！我们推完我们的眉心往上啊，到我们的发际线就行了。五角的可以，只要是铜币啊，必须是铜的。如果你没有铜的，你就拿那个铜制的就可以啊。实在没有，我告诉你，实在没有，你就拿一个砭石也行，石头也行。第一步啊，第一步眉心往上刮，打呼噜的啊，打呼噜的，今天你去做，晚上你可以问你老公老婆看一下啊，今天你就知道了。然后第二步，在我们的中指啊，我们的中指往下刮，可以放一点精油啊，放一点精油，往下刮多少分钟呢？2到3分钟。中指啊，哎，来一个特写啊，中指，来一个特写。好，好看啊，我们的中指往下刮，你看我的这个，看我的戒头，往下刮2到3分钟啊。第二步，第三步，在我们的这个大鱼际根的1/3啊，你就照葫芦画瓢，照葫芦画瓢，
这么横着刮3分钟，男左女右。如果你是个女的，你先刮你的右边，再来刮左边，各3分钟啊，各3分钟。上面是4个9 36下，贴着皮刮，上面2到3分钟，下面也是2到3分钟，横刮、竖刮、横刮，然后再到我们的另外一只手，男左女右啊，男左女右，大家现在可以做。